看这蜻蜓多不多？好多啊！这蜻蜓来了，可能明天可能又会下雨。大家好，我是邻家云妹，到这海边了。但今天不要下雨就好，不要半路又给我淋回去了。好多啊，这蜻蜓！哇哈！我刚蹲下来啊，我才刚蹲下来就送了我一个大货，一个超级大的这个贻贝，这个是贻贝。看来今天运气可能会挺好的。没有，没动静，都是杂食。在这，我给它顶住了。哎，哦，石头蟹啊，哎，一只还挺肥的哈。这一只石头蟹，它这边脚上面还长了个海蛎，有没有看到？这是病，得治。石头，这边推了好多这个土堆出来，看看有没有螃蟹。哇，这么深，到这边是到底了，看看有没有？没有，没动静。看堆了这么多土堆出来，洞还是挺深的，就是没货。哦，看，先把这螺给它先捡了，不然掉地上等会难捡。挑大个的，这一只还不知道动哈。哎，石头搬开了，它还没反应过来。是一只花盖蟹，个头还可以啊，比刚刚那一只石头蟹大了一点。哇，顶肥啊，摁都摁不下去的那种，很肥啊。这个我有点舍不得放。然后这下面有好多这个螺，哦，真的是一块肥美之地。那边还有个水坑，打点水吧。这两只螃蟹在这里面都没水。哦，好像碰到什么东西软软的。啊，好久没舀水坑了哈，水位就降了一点。找找看吧，刚刚有碰到什么软软的。有东西冒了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了一个铁钩钩啊！那是什么尾巴？那个是尾巴吧？一条黑黑的、长长的，就在这边。这怎么碰下去都没动静？我碰到了！哦，你又冒上来了！啊！又看到了！啊！哦，这！这什么？扯不上来，它粘在下面。应该是一条那个魔鬼鱼，难怪呢，是看到什么软软的，但是去找又没动静。它这种的一般都是吸在这下面的，这种的是魔鬼鱼。魔鬼鱼尾部它一根刺在那边，我刚刚幸好没用力扯，在这。哦，打掉了！我要把它那个刺打掉啊！哦，打的都是血！我的天哪！抓着魔鬼鱼一定第一先把这刺打掉，毒刺。抓它眼睛这边啊，上来了，挺大一条的魔鬼鱼，大魔鬼鱼。扯的时候我就想着说扯不上来，看看，这我打掉了，这边现在都是血在这边，也不错哈，感觉3、4斤，好重啊，好沉重的感觉。它这种编的比较好吃，可以啊。哦，开心，忽闪的，哦，又开始扇起来了，不枉费我摇坑摇了半天。它张开，你看，比我的桶的口都要大，比我这桶都要大，摇得我满身都是汗。现在大中午啊，特别冷，你看太阳正在我的正上方，这回应该正中午12点多了，应该有，好热啊！哎，这个给它先抓起来，我们再找找看，再来一条。这边还是很深啊，看我摇了半天，它这边还是可以没过我的水鞋，难怪刚刚一直躲在这边。但是我之前勾到这边的话，它就都没动静。它这种趴在这底下一动不动的，你有时候碰到都没有感觉。它要碰软的，我还真今天就发现不了。没动静了，满头大汗，真的是好热啊！这在大中午的，肚子也饿了，不找了吧？今天就2只螃蟹，
一大差不多2斤左右的螺吧，然后一条超级大的魔鬼鱼，我好怕它那个刺扎到我，还好我打得及时，给它打掉了。这个一定要反应要快，打掉，不然扎到的就是自己了。回去吧，拜拜啦，下次见哦。